音乐季大家兴奋。唉，话说今天是星期五吗？今天星期四。钓到什么鱼？星期五吗？不是这种你们也要，你们那也是很不挑哎、我的天哪！为什么会想要别人发出骂的声音，但是你又不直接说，然后要用各式各样的方法去骗？如果想要就直说嘛，对不对？又不是亲不了，反正我亲的也不过就是麦克风而已。没有错，磁性的萝莉音有这种东西吗？让我思考一下。我觉得七七就有那种感觉呀。我叫七七，是个僵尸，他就有那种又略带磁性，但是又是萝莉的声音。哎，这就是我这么喜欢七七的原因吗？但如果真的要选的话，我还是觉得没有人能够拒绝低音炮啊，尤其是贴着麦克风的低音炮。所以说是不是呀？很痛，看到你的胡子，感觉遮住鼻子，快不能呼吸了。为了避免小朋友窒息，果然我们还是这样子直播吧。